大家注意看，水龙头出水量小怎么办？那水龙头全部打开了，出水量特别的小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很多人都不知道。今天呢，我给大家来解决一下。一般呢都有2个原因。那首先第一个原因就是我们顺着这个水龙头的管路走过来，如果有阀门，我们检查一下这个阀门，这个阀门是否被打开？有些阀门呢关闭的状态下，那出水量特别的小，我们把这个阀门全部给它打开的状态下，那打开之后呢，出水量还是特别小，我们再顺着管路走，有可能呢还有阀门，我们把所有的阀门呢都给它打开。打开的时候呢，大家一定要记住，那顺时针的时候呢，它关闭了、拧紧了；那逆时针的时候呢，全部打开了。打开之后来看一下这个出水量怎么样。如果打开之后出水量还是特别小，那我们把水龙头水柄上的这个螺丝呢给它拧胶，拧胶之后检查一下它这个阀芯是不是被其他的东西堵住了。堵住之后呢，出水量也是特别小。那再给大家来说一下第二个原因。第二个原因呢，大家看，现在我们这种水龙头上呢都有这个过滤水嘴，这个过滤水嘴呢有可能被堵住了，堵住之后呢出水量也是特别的小。我们把这个过滤水嘴呢给它拆下来，拆卸下来之后呢，看一下我们的这个过滤水嘴的过滤网是不是被什么东西堵住了，把它呢清洗一下、疏通一下，然后再把这个我们的过滤水嘴装上。那装上之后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水龙头出水量怎么样。当我们把这个阀门打开的时候呢，大家看出水量特别的大。经过我们这2种方法，那出水量就被解决了，出水量特别的大。点赞转发。